们，你们有没有觉得房间空气不流通、闷热、异味、灰尘啥的，待着特别不舒服？别愁了，试试这款 VOVS7 Pro 智能新风机。它采用双向流设计，每秒能让198立方米的新鲜空气进入房间，同时把156立方米的污浊空气排出去。就这强风速，风力老强劲了，瞬间就能覆盖整个房间，哪怕是大空间也能快速换气。而且它运行起来特别安静，睡眠模式只有25分贝，比图书馆还安静呢。更棒的是，就算你家天花板已经装修好了，也能开孔安装。装完刷上同色乳胶漆，机器完全隐形，美观又实用。清新空气不用拆墙就能拥有，VOVL ST Pro 让你每一口呼吸都更安心。